那我们可以看得到啊，就是比较有机方式生产的这个玉兰花，它比较丑，它外面都有一些这种丑丑的叶子。哦，啊，这可能被虫蛀啊，被风吹啊，哦，这就是表示它有机的这个象征。那另外我们剥开来之后呢，这个白玉兰的花，台湾的这个花型呢，一律都是九瓣。啊，如果你都是九瓣，我们都没有九瓣，对对对。Okay. 然后我们在采摘的时候，要把它的花心的，就花蕾的部分呢，把它取出来。Okay. 来的话呢， okay. 到时候萃取出来的味道呢，会有一个臭脚丫的味道。哦、oh. ，所以现在必须要把这个花蕾拔下来。拔下来之后呢，接着呢，我们把这个梗呢取出来，差不多呢，就是这九瓣花朵就完成了。哦、oh. ，然后我们收集这个花朵呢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它会进行精密的分六过程，剥完之后手上都已经是香味了。对对，那如果说它插在我们的脸上或插在我们的身上的话，对，那对于女孩子来说，应该是散发出这个非常致命的性感的。那一定是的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个我要解释一下。事实上呢，我也要非常感谢台中弘光科技大学化妆品应用管理系的张聪明主任。因为我们这套系列呢，有经过张聪明主任帮我们做临床的检测，他发现呢，由台湾土生土长的白玉兰花朵啊所萃取出的这个白玉兰花水，而且是非常珍贵的哦，差不多一公斤的白玉兰花纯露要用到1600朵的花，所以它的效果非常的好。哎呀，你讲的跟真的一样，在那个 TVBS 女人我就大里头啊。我最会给牛肉老师找麻烦了，对不对？是啊，讲的跟真的一样，我们才不相信嘞。啊、那你刚刚讲说这一瓶可以什么？美白、抗老、美白、抗氧化、抗氧化，还有它的香味，香味淡斑，让你心情高兴了，对不对？它的香味会让你那这里忘初心，这里一看最老的就是涛哥。啊，皱纹最多的涛哥，赞成的请举手。哎，这样好了，按照惯例，只做保养一半。现场456个人觉得你左边比较垂，哎，那我们要挑战你哦。没问题。看他的左边。我只要两分，大家给我2分钟，我给涛哥5岁的年轻，好不好？真假的。首先呢，我要用这个白玉兰的这个美白喷雾哦。那事实上呢，在办公室也很适合，你只要化妆也可以用，这样喷一喷呢，香不香？香，我都闻到。真的很香。然后我们再插上这个白玉兰的这个精华液，好香哦，有没有？香美白精华液。这次我们试的是左脸，对不对？对，左脸。哦呀。接下来最推荐的是这一款了，这是顶级的这个天蝎美白霜。哦，这个要特别介绍它的包装。对。我就一直在过去都在百货公司柜台看人家这样，没错。哎，它包装是用这样子挤压式的方式，就是你要用多少就压多少压多少出来，就不会。而且这款面霜呢，它里面所用到的成分的浓度是最高的，它含有白玉兰1公斤20万的白玉兰花蜡，以及20万的白玉兰花朵精油。而且我觉得最难得的一件事情是，这个芬香的味道已经出来了。对，我们在保养的同时，竟然心都开始做起公益，感觉到自己美好善良起来了。我现在觉得我自己长得有根像颗白玉兰了。现在涛哥，你先不要紧张，我帮你按摩一下啊、我们这个霜呢，要透过特别按摩，因为它里头呢添加了非常非常高浓度的玻尿酸，等于是说保湿加上锁水加上抗皱一体完成。所以有的时候真的有一些忙碌的现代的上班族呢，你只要擦上这一瓶出门呢，就一瓶搞定了，它就可以同时达到美白、抗皱、保湿、抗氧化，一瓶打死了。好，浩哥，你现在会不会觉得不舒服？没有，非常享受，非常享受，对不对？那个大嫂夫人会帮你这样按摩吗？连秋每天晚上用完保养品之后，因为这个还要他剩的，还要拿手指擦，不方便就擦到我脸上。哇！把多余剩下来的擦到涛哥的脸上，那以后呢，涛哥可以请这个大嫂呢，天天都帮你这样做啊，轻轻的，特别是眼睛周围呢。比较累劳累的话呢，可以稍微再按摩一下。你这段话能不能再告诉一下李恩秋？有大家有录下来。没有问题，下次录影的时候我碰到这个燕秋姐，我一定这样告诉她。好了，马上比你看。哎呦，你来看看，给大家看，检查看看。有没有不一样？谁的皮肤这边脸比较小，然后这边有拉起来。他们的眼袋不见了。
对，有没有？眼袋不见，然后细纹也变小。不要笑，不要笑。这边的法令纹比较淡，这边比较深。真的。然后，哇塞，涛哥，你还是要保养的，有差哎。真的，那个眼袋真的都缩回去了，是这边还是肿的，这边整个缩回去，非常的有效。大家觉得有没有效啊？有啊。